今天修个2.5天来的啊，空调异响，开空调异响啊。喏，这是发这个压缩机内部有异响。开空调，看打着不响啊，空调一开就有异响。关掉。这个异响是内部磨损，应该是更换压缩机的时候没有加油啊。好，我们看一看啊，听到了吧？压缩机压缩是有的，制冷也制冷，就是响。看到吧？这就是拉缸拉出来的铝屑。关注小张，修车不慌。